高雄市立的大寮幼儿园附近呢，有民众通报说发现了大只的绿鬣蜥出没，市府农业局随即派人去处理，想不到在周边地区的草丛堆里面，一个晚上狂抓了74只，这数量之多也让民众吓坏，说难不成高雄变成了恐龙事件吗？事实上，包括了附近的农民也抱怨，辛苦栽种农作物遭到绿鬣蜥啃食。今晚吼，伫遮吼，还有看伫遮吼。晚间漆黑一片，农业局人员戴好头灯及手套，来到高雄大寮会结里，往草丛一抓。好，来这个。哦，对啊，哈。快很准，立刻抓住小只的绿鬣蜥，放进网袋里。周边草丛继续巡视，因为一个晚上就抓到数十只。出来呢，哦，啊，这无搞了，今年个生呢，哦，袂定呢。忙了一整晚，光是在大寮会结就整整抓到了74只，这么的多。起因就是有民众通报，在附近的大寮幼儿园树上发现了超大只的绿鬣蜥，吓坏大人跟小孩。还有人开玩笑说，难道高雄变成了恐龙世界吗？因此，农业局获报后，在周边进行捕抓，而实际回到幼儿园附近，不少农作物耕植，其实这样的环境确实有利于绿鬣蜥繁殖。菜若当栽落，你也先细查，你有当时两天无来，哎，奇怪，哪无伊啊？啊，伊咧逐天来，只伊咧固定食迄个所在啦。嘿，啊，食到尾啊，我发现我都用网来搞。农民辛苦栽种，却被绿鬣蜥啃食。其实会在野外乱窜繁衍，多数还是因为民众弃养。这边小孩很多啊，所以。希望那个政府做，把那个绿鬣蜥抓走啊！当然是一定会吓到的啦，因为他那个小朋友看到体积那么庞大的动物，是不是啊？迎面而来。绿鬣蜥移动速度快，繁殖力强，很容易造成生态跟环境危害，而且挖土的习性也会损害河堤、桥梁等设施，严重会造成电线短路、道路塌陷等等。虽然一整晚就抓到了74只，但就怕还有更多的漏网之蜥继续繁殖。记者洪荣斌 SNG 高雄报道。